我酒加的吧。哦，Hello， 朋友们，我是滨州强哥。今天给我们本地的一个车友、货车司机朋友，给他测试一款普通的24伏发电机。所谓普通呢，一个是动力稍小一点，线圈呢稍小一点，噪音稍大一点啊，这就是静音的跟普通的差距啊，它肯定有差距。有的网友说你只更换了一个消声器啊，其实这只是外行的话，你只更换消声器那是起不到降低噪音的作用的，它要线圈、动力啊都要改变，才可以明显的能降下一块来啊。如果说是只更换消声器，那没有那么明显的效果。不过强哥用的控制器它是一样的，但是消声器它肯定是不一样的，这是一般的消声器啊。这个呢也是带遥控的，这去年前年都是走的这一款。咱们先测试一下遥控器，遥控启动。OK， 这一款的声音呢，明显的要大一点，声音明显的大一点，抖动稍微的大一点。控制器都是一样的啊。这一款跟这个咱们这个静音玩的，从架子到油箱到动力到消声器，都是不一样的。咱们熄火吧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普通款的这一款呢，每个人的要求啊，跟这个诉求跟这个喜好都不一样，所以说呢，它有高中低端的区分。因为不管任何事情、任何物件，还有包括我们这人活着，他都有高中低的品位。这是毋庸置疑的现实。有人的地方嘛，就有这个等级；有人的地方就有是非，这个是不用过多解释的。这就是咱们的这个静音王啊，这个从面板设计啊，从这个开架的架子的设计、消声器的设计，都是为了减掉这个声音跟抖动，都是不一样的。咱们再看这个普通款，它就各方面设计呢稍简陋一些，但是呢质量是一样的啊。但是架子你看哈，比如说隔音的护板没有，到处都是通透的。这边呢就是强哥的静音王啊，它肯定是不一样。这个格栅，一个是为了降低噪音，一个是为了安全啊。消声器在这儿呢，你一把搂上它啊也是不行。你比如说这样的护板，这都是降低噪音的，还有这边这个面板，这都是为了降低噪音啊。虽然看起来这个努力各方面不是很大，但是呢它声音降下来一个档次，这就是我们的努力啊。静音还是说不代表没有声音，它只是比平常的这一款声音要小一点，这已经是有所努力了。这一款呢，总而言之这一款呢量要大一些，因为
因为毕竟是这个价位各方面要优惠好几啊，优惠好几个啊，优惠好几个。咱们要反复的启动一下，然后试完了，就等这个我们这当地的司机朋友过来带了。其实强哥用的是噪音稍高一点的也好，噪音稍低一点的也好，质量你放心是一样的。所以说这个东西，声音大声音小都要用到，都要耐用才可以。这剩下的吧？按启动开，这谁不是？咱们再看一下啊，这个地方哈，这是启动开关，奔平了是强启，奔平了是强启，按到这里是自动，这是强启，下边按到下边是熄火，这个开关要简陋一下，为什么呢？就因为节省一下开支，这个东西，发动机质量、控制器质量是绝对不会差事的。重要的关口、重要的部件都要拿捏的死死的，不能含糊，因为你含糊你用不住也不行啊，既又便宜还要用得住，这才是把产品推销的更多一些的一些主要的问题。这是加速吧？啊？是加速吧？啊，启动一下。是要加速。你没开开啊？这今天天冷啊。加速是吧？这会儿吧。来呀。来了。启动。熄火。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儿。一款最普通的，也就是说是去年前年一直都在用这一个的发电机的噪音，主要的是跟朋友们分享一下静音款跟这个普通款的噪音，其他的都一样，质量都一样，噪音大小的事儿。再见朋友们，我是咱们的老朋友滨州强哥。